哦，还没有进去，走正道。都是狮子的庙，那不是都有狮子？美美的，在那个高架桥旁边。哦，现在比现在又比，那这很多比，那个叫切头比啦。那现在又比，在省道西边。你看还有四川龙湖，高庆双龙湖，高庆双龙湖。哎，应该东边哦。啊，东边呢，我要背，更东边了。你看四川龙湖也是更东边了。南门是多什么？中山头北部跟三楼，8点5纪念民俗。观景平台，想到了东边。